每刻都是宝贵的时光，不要迷惘肆意的盛放，为了梦想插上翅膀，每个人都有无尽的能量。生命就像一张白纸，每个人的优势与自己的台词，跟随旅途，跟随摇摆的牌子，让这故事从我们这里重新开始。用我们的方式书写生命的篇章，打开了门，打开生活的天窗，不要退缩，一直勇敢向前方，没有快乐寻找快乐的偏方，天光照在前方的路，这里土很强，继续我行我素，有时会很忙，变成生活的苦，也有很多希望，曾经因祸得福，是经历太多太多，让我学会了珍惜，不要把时间浪费在无所谓的吹嘘，太多意义要实现，哪怕拖着疲惫身躯，想要发出光亮，必须得尽力成绩、我们要好好珍藏，不要随意浪费，那幸福的芬芳，收集那些狼狈，在享受春光，脱去所有防备，肆意的生长、那些风霜全被都不克服，变成灯光，再不会落幕，再不会三分钟的热度，像个钻石石板闪耀夺目，每刻都是宝贵的时光，不要迷惘肆意的盛放，为了梦想插上翅膀，每个人都有无尽的能量。生命是一种自由状态，所有的障碍都被扫荡开，曾经经历一切伤害，风景路上带留下的畅快，如今平淡才是常态，想获得光彩，把幸福敞开，时常爬上窗台，望向沧海，整个身心都放在那片舒适地带，没替代，没意外，又过了几个礼拜，一笔一画的记在那起拍的乞丐，没办法可以取代，要做就做最厉害，和自己比赛，这天赋与生俱来，从不会离开，对黑特别理睬，还有太多太多底牌。